求你别打了，家里真的1粒米都没有了，能卖的都让你拿去赌了，你就算打死我也没有。你是谁？我这是在……你别过来！再过来我就死给你看！原主也叫李凡，是个彻头彻尾的人渣，吃喝嫖赌5毒均全，不仅把家里的田地卖光了，还经常对妻子林清婉拳打脚踢。后来竟想把林清婉拉去卖到窑子，林清婉抵死不从，推搡间原主后脑勺磕在石头上，一命呜呼，严重营养不良，肌肉严重萎缩，这具身体的体能连我前世的1/10都不到。你要干什么？把瓷片放下，放下吧，我不打你，也不卖你。你骗人！你昨天也是这么说的，结果转头就把家里最后半块糠饼偷去换了赌资。低血糖了，居然！你要找什么？真没东西了。这刀也够烂的。你个畜生！你杀了我吧！在家待着，把门锁好。我去后山找点吃的。后山连耗子都没有，你拿刀干什么？又要去赌去抢钱吗？去后山找吃的。这把刀硬度不够，容易卷刃。如果采用常规的15度开刃，虽然锋利，但在劈砍硬木或骨头时极其容易崩口，必须采用25度的短角开刃，牺牲一部分切割能力，换取更高的耐用度和劈砍力度。勉强够用了，锁好门，不管谁敲门都别开，等我回来。温度摄氏38度左右，这种环境下，人体的水分流失极快，不及时补充水分和盐分，4个小时内就会重度脱水。树皮被剥光到距离地面2米的位置，这说明人类的活动轨迹最高只能达到这个高度。坡度超过45度，岩石裸露，这种地形灾民很难爬上去。这意味着半山腰以上的区域可能还保留着微弱的生态系统。土壤完全沙化，没有水分，普通植物无法存活，这说明这一带没有浅层地下水。常规的挖掘取水法在这里行不通。不对，没有水，怎么会有动物？在极端干旱的环境下，动物为了生存，会进化出特殊的储水机制，或者寻找特定的微型水源，比如露水。就是这里。这里的泥土从浅黄色变成了暗黄色，这说明底部的湿度略高于表层。有土腥味儿，找到了。折断的草枝，切口平滑，是被啃咬的。2枚梅花状的脚印，前脚掌较大，后脚掌较小，爪印清晰，没有缩回，属于犬科动物。从脚印的大小和间距推算，步幅约30厘米，体重5到8公斤，符合赤狐体型。粪便发灰，含昆虫贝壳，极度缺乏蛋白质，它很饿。既然你每天都会来找虫子，那我就在这里给你准备一份大礼。第一根需要承摄岩石全部的重力，第2根斜拉杆，这是杠杆的核心，第3根触发杆，也就是诱饵杆，这一步最关键。当陷阱组装完毕时，岩石的重力通过斜拉杆传递到触发杆上，触发杆与主持杆之间的摩擦力必须刚好等于岩石产生的侧向推力，这是一个临界平衡点。但是这还不够。赤狐非常聪明，如果触发力太大，它在拉动诱饵的瞬间感觉到阻力，就会立刻后退，必须让它在毫无察觉的情况下破坏平衡。陷阱制作完成，还需要诱饵，虽然恶心，但总比树皮强。赤狐对气味极敏感，必须抹出痕迹。动物的潜意识里会寻找看起来安全狭窄的通道进食，我封死了它从侧面和后面取食的可能。它唯一的选择就是把头伸进岩石的正下方。有点聪明，但你抵挡不住饥饿本能。完美的猎杀。不对劲，这重量不对，
怀孕了，而且马上就要生产。罢了，不吃你也有办法活下去。1、2、3、4，算你命大，滚吧！什么东西？古代风水师用的罗盘，怎么会埋在这种地方？材质似乎是青铜合金，拿回去当废铜烂铁，也许能换半斤糙米。磁场异常，附近有强磁干扰。这不符合常识。西南方，那是大山更深处的方向，是饥民们认为的死地。我倒要看看你想干嘛。什么都没有，全是石头。这根本无法用科学解释。就不该幻想，我也该解脱了。你回来了。鸡蛋，水煮蛋，吃吧。你是不是在里面下了毒？你是不是想毒死我，然后把我卖给别人当肉菜？你不是人！没毒，我说了不打你，也不卖你。慢点吃，别噎着，锅里还有。体能恢复了10%。醒了，去洗把脸，水缸里还有点水，然后过来吃早饭。给。我吃半个就行了。你是男人，要干体力活，你多吃点。让你吃你就吃。创伤后应激障碍，长期的家庭暴力导致他极度缺乏安全感，对外界刺激极其敏感，需要长时间的正向反馈才能重建信任。材质并非纯青铜，表面有氧化层，但没有明显的铜绿，重量大约300克，密度高于普通铜合金，中心图针材质不明，呈现暗红色，疑似含有某种稀有金属。没有磁场干扰，没有流体力学异常，它就是单纯的知道那里有食物。失效了，不符合常理。如果是某种探查设备，不应该存在这种间歇性失效。如果是某种类似于技能冷却的机制呢？秦婉，当家的怎么了？我今天还要进山一趟，你待在家里，把门锁死。还要进山？可是昨天你已经在山里转了1天了，今天还能找到吃的吗？听话。得制作一把简易生存弓，磅数不需要太高，大约30到40磅即可，主要用于猎杀中小型动物。这根不行，杨木，纤维太短，容易折断。这根是松木，太脆，没有弹性。桑木，柔韧性好，抗拉伸强度高。在没有复合材料的古代，是制作单体弓的上等材料。这个男人好像真的变了，他做事不再毛躁，身上散发着一种令人安心的沉稳，那种感觉
就像是一座不可撼动的山。弓壁的厚度必须呈现出完美的渐变，中间厚，两端薄，这样在拉弓时，胜力才能均匀分布，避免弓壁断裂。单根麻绳的抗拉强度极低，必须进行逆向麻花编织。大约35磅的拉力，对于现在的体能来说刚好。火烧硬化处理，高温会使木材表面的纤维碳化，大大增加剑尖的硬度和穿透力。利用流体力学原理，布条在空气中会产生微小的阻力，起到类似尾翼的稳定作用。虽然精度不如羽毛，但20米内足够了。哟，这不是咱们村的李大爷吗？怎么着，今天不去镇上赌钱？滚远点儿！让开！让开！我偏不让！你个烂赌鬼，欠了那么多钱，还有脸在村里晃悠？怎么没让人打死你？可怜我们家大郎，摊上你这么个败家弟弟，连累的我们连口安生饭都吃不上。我欠的钱我会还，我家的事轮不到你来插嘴。最后说一遍，让开！你神气什么？饿死你个王八蛋！昨天罗盘转动的时间大约是傍晚。如果它真的是一天只能使用一次，并且存在某种内部的能量循环机制，那么现在它应该是无效的。来了。正北方，那是后山密林的最深处。村民们平时打柴挖阿菜，顶多走到半山腰。正北方那片密林，地形复杂，据说以前还有熊瞎子出没，是绝对的禁区。猜想验证成功，罗盘每天只提供一次指引，类似于某种强制冷却的雷达系统。走。目标应该就在附近，没有大型食肉动物的粪便和领地标记，排除熊、豹等猛兽的危险。颗粒状的粪便，颜色呈深褐色，表面干燥，形状像小药丸，捏碎后有明显的植物纤维。这是兔子的粪便，从干燥程度来看，排泄时间不超过3个小时。植物咬痕分析，灌木底部的几根内芽被咬断，切口呈现出明显的45度斜角，这是啮齿类动物纹牙切割的典型特征。足迹分析，前脚印成圆形，后脚印成长条形，奔跑时后脚会跨越前脚。它就在这片洼地里，而且它正在觅食。风向西北风，风速大约2级。绝对不能让猎物闻到我的气味。人类的气味对于野生动物来说，就像警报器一样刺耳。
当猎物头部钻入绳圈并向前冲刺时，摩擦力会导致绳结自动锁死，冲得越猛，锁得越紧。距离15米，自制木剑重量较轻，出速度较慢，弹道会呈现出明显的抛物线，瞄准点不能是兔子的身体，必须向上修正大约10厘米的仰角。风偏修正。西北风2级，风向从左前方吹来。箭矢在飞行过程中会受到横向气流的推力，产生向右的偏转。利用伯努利原理，箭尾的布条会产生稳定地率，但仍然需要向左修正大约5厘米的提前量。就是现在！完美命中！上等的生存补给。今晚是我。开门。你回来了。把窗户糊严实，然后生火，火烧小一点，别让烟冒出去太多。这是什么？兔子。天哪，这怎么可能？别愣着了，你把水烧开，我来处理。今晚上咱吃肉。这张皮子还能给你做个暖手套。心脏、肝脏、肺部，这些富含微量元素和铁，必须全部吃掉。碳水化合物加上优质蛋白和脂肪，这是每日必要能量。吃吧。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一天一次的绝对指引吗？只要有这个罗盘在手，加上前世荒野求生知识，能活。他到底怎么了？未经处理的原皮里面含有大量的脂肪和蛋白质残余，如果在这种高温低湿的环境下直接风干，皮板会变得像石头一样硬，而且极易腐烂生蛆，毫无保暖价值。在印第安人的传统生存智慧中，有一种最原始也最神奇的皮革试制技术——脑试法。生物学中有一个极其精妙的巧合，除了极少数大型食草动物外，绝大多数哺乳动物的脑髓中含有的胆量白和天然油脂，其分量刚好足够用来日制它自己身上的那张皮。这是一种天然的乳化剂，它能穿透皮革的胶原纤维，打断纤维之间的氢中质结合，让皮革在干燥后依然保持如布帛般的柔软。
必须让主理鸾充分渗入皮板的每一寸毛孔。这个过程需要耐心和力量。当家的我，醒了，再睡会儿，天还早。我睡不着了，我帮你干活吧。回去躺着休息。手伸出来，把手拿出来。别打我！别动。脂肪酸能够形成一层疏水保护膜，隔绝空气中的厌眩菌。虽然比不上碘伏，但总比什么都不涂强。疼吗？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不哭了，以后有我在，不会再让你受一点伤。去火边烤手，我把早饭盛出来。昨天剩下的兔骨头敲碎熬了汤，这比人参验温都补。李凡，你个王八羔子死哪儿去了？给老娘开门！开门！开门！这天杀的，竟然还有肉吃！昨儿拿个破木棍去后山，居然是去弄肉了！这大灾年的，一口肉能多活几个月呢？你别出来，我去看看。大清早的，你在这儿嚎什么？你少给我装蒜！你是不是在炖肉？好你个李凡啊！你在外面欠了一屁股赌债，把家里田都卖光了，现在弄到了肉，竟然躲在屋里吃独食！你爹娘死得早，你大哥一把屎一把尿把你拉扯大，你就是这么报答你大哥的？赶紧的，把肉给我端出来！原主8岁时父母双亡，留下5亩水田和这座院子。大哥李强以抚养的名义霸占了全部水田，把原主赶到这个漏风的草屋。原主之所以染上赌博，就是因为吃不上饭才被赌场的人用半个馒头骗进去的。道德绑架。你要不要脸我不管，我只数3个数，消失在我的视线里，否则后果自负。你反了天了你！你敢这么跟你大嫂说话？咦，大家快来看看呀！李凡这个白眼狼要打亲大嫂了，有肉不孝敬兄长，自己躲着吃独食，活该被雷劈呀！你给我让开！找死！你敢打我？李强，你婆想要被人打死了！林清婉，你就在里面看着他打我是不是？我说了，让你滚！你们这对狗男女，活该饿死！你给我听清楚了，从今天起，林清婉是我李凡的妻子，谁敢动她，我要谁命！我不介意在饿死之前先拉几个垫背。你如果嫌命长，大可以再往前走一步试试。他疯了！杀死！没事了，以后没人敢再欺负你。对不起。行了，回去把汤喝完。水缸里的水只够喝2天了。兔肉加上野鸡蛋，最多支撑5天，1天1次的绝对指引。不知道今天你又会把我带向哪里？接下来需要进行拉伸和烟熏固化。物理拉伸，破坏皮板内部缩水的纤维结构；烟熏，木材燃烧产生的甲醛和酚类物质，能进一步胶结胶原蛋白，赋予皮革极强的防水性和防腐性。怎么了？没水了，缸里连一滴水都刮不出来了。我去村口的井里打。没用的，我刚才出去看了，村口那口老井也干了。干了？挖了2丈，全是干土。村里为了抢水，已经打起来了。当家的，我们会渴死吗？有我在呢。在家里待着，不管外面发生什么事，谁敲门都别开。
你去哪儿？找水。贼老天，一滴水都没了，想渴死老子！水源是荒野求生的第一要素，希望你这神奇的玩意儿今天也能发挥作用。指向地下，地下水脉。罗盘不仅能进行平面定位，还能进行3维空间的深度探测。这里是半山坡，岩石层极厚，没有现代钻井设备，靠一把柴刀挖到地下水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水往低处流，只要顺着走向找到岩层最薄的断裂带，水压自然会将地下水推向调表。当指针倾斜角度变小，趋于水平时，说明水脉正在接近地表。就是这里，微型谷底部是地表迎流和地下水脉最容易汇聚的地方，根系非常发达，且带有湿气。在植物学中，芨芨草是潜水指示植物，有它在，地下2米内必有水。必须秘密运输，最好是能直接引水入户。有落差，只要有管道，利用流体力学中的重力衬能和虹歇原理，完全可以实现自动输水。毛竹，茎干中空，质地坚硬，是天然的管道材料。接口处的密封是关键，如果没有现代的生料带和胶水，水压会把接口处的缝隙撑开。松脂加热融化后与黄泥混合，冷却后可以形成极佳的防水密封胶。为了防止泥沙和落叶堵塞管道，还需要做一个过滤网。最后一步，利用肺部的负压将管道内的空气抽空，外部的大气压就会将水投入管道。成了！清婉，开门。当家的，没找到水吗？没关系的，我还忍得住。谁说没找到？跟我来后院。水，真的是水！当家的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我认识龙王爷。好了，别光顾着开心。水的问题解决了，接下来解决住处。这茅草屋破损严重，四处漏风，入前后根本扛不住风雪，在屋里煮肉，肉味散出去，迟早引来大麻烦。我要在那儿搭个隐蔽的庇护所。清婉，去把那边的黄土和上水，踩成泥巴。哎，好。这是 A 字形半地穴庇护窝，结构稳定，抗风耍，能地热保温，隐蔽性也极强。主支撑三脚架结构，横梁搭设，屋顶由于没有足够的防水帆布或树叶，采用荆条编织加夯土的复合结构。清婉，泥巴和好了吗？好了，当家的。把泥巴一层一层的糊到这些树枝上，一定要糊严实，不能留一点缝隙。哎呀！笨手笨脚的。当家的，赶紧起来，地上凉，去洗洗脸，剩下的我来收尾。进去看看。哇！底下烧火不冒烟，热气还能烘暖整个地表。当家的，
你太厉害了！一凡，开门！我知道你在里面。是大哥，李强。你在里面待着。好你个李凡，敢对你嫂子动手！今天我不打断你的腿，我就不姓李！哎呦我操！你干什么？大郎！小王八羔子，敢阴我！自己不长眼摔坑里，怪我？我不是来吵架的。李凡，你院子里怎么这么湿？是不是藏水了？对，他身上也是干净的，连泥点子都没有，肯定洗过了。有水了，他们家绝对有水。村口井都干了，我们一家人快渴死了。你藏着水不拿出来，你想遭天谴吗？把水交出来！我是你大哥，你的东西就是我的。我的东西就是你的。你们霸占爹娘留下的5亩水田时，怎么不说你的东西是我的？清晚快饿死，去你们家讨口帮汤，被你们放狗咬的时候，怎么不说是一家人？现在闻到味儿了，跑来装大尾巴狼了？少废话！水田那是长子继承，今天这水和肉，你给也得给，不给也得给。我刚才说的话，大哥可能没听清，我再重复一遍：这是我家，跨过这道门槛半步，死。不信，你可以试试你的头盖骨硬，还是我的石头硬。你给我等着！哼。当家的，大哥他们走了。走了，借他们10个胆子也不敢再来。喝口水，准备吃饭。当家的，啊，你真好。吃饭吧，明天还有事等着我们。1天1次，今天是检验你真正极限的时候了。这么强烈！红色预警，危险目标。如果能拿下一个大型猎物，至少半个月的口粮就彻底解决了。大型哺乳动物，在北方干旱山林，最有可能的是成年野猪或独狼，体重在100斤到200斤之间。当家的，你要出门了吗？今天会很危险吗？我感觉你今天准备的东西和前2次不一样。有点极难，但也只是有点而已。在家里好好待着，不管听到什么动静都别出来。好，我等你回来。虎步前行，保持听觉和嗅觉的最大化。
标就在附近。泥土被大面积翻掘过，深度超过20厘米，这绝对不是兔子或獾能做到的。灌木的根部被暴力扯断，切口粗糙，树干上残留着大块蹭掉的干泥巴和粗硬的黑色毛发，毛发呈钢针状，极度粗糙，是野猪。从蹭泥的高度来推算肩高，肩高大约80厘米，体重绝对超过了300斤。这是一头真正的山林霸主。野猪的视力极差，但嗅觉极其敏感，它们生性多疑，但一旦发怒或受到惊吓，就会像一台失控的推土机一样疯狂冲撞，可也是它的致命弱点。坑深的超2.5米，直筒困不住它。倒漏斗形，上窄下宽，四周全向内倾斜，横向杠杆力被彻底废除。它掉下来绝找不到借力点，绝对不能直立放置。如果野猪掉下来正好卡在2根木刺中间，就功亏一篑了。必须呈45度角交叉放置，形成一张箭网。无论它以什么姿势落地，都必然会被至少2根木刺贯穿。这层伪装必须刚好承受野猪前脚的重量，瞬间崩塌。陷阱已就位，现在该去请君入瓮了。硬拼不行，得逼他朝隘口跑。艾草燃烧会产生大量的挥发性油，具有极强的刺激性；释松枝则会产生大量的浓烟。现在是东风，3、2、1。结束了，得赶紧把它弄回去。没有绳索，那就用 A 字形拖拽架和斜坡原理。那个小畜生肯定藏了水。大郎，你再去叫几个人，咱们晚上去把他家屋子点着了，逼他把水交出来。是李凡，那是一头黑熊吗？不是熊，是野猪，那么大一头野猪！这是李凡打的，不可能！他个连鸡都不敢杀的废物，怎么可能打死野猪？闭嘴！一击贯穿，这是极其狠辣的陷阱手法。樊小子，这真是你打的？村长，拿刀来。啊！杀猪，分肉。李凡，你要分肉？对，
我以前不是个东西，对不起爹娘，也对不起大家当年的照应。今天这半扇肉，算是我李凡给村里的赔礼。凡哥，有良心啊！丫头不用饿死了。好孩子，我就知道老李家的种坏不到骨子里去。你爹娘在天之灵，要是看到你今天这番作为，该多高兴啊！大家听着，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。这点肉，全村人分，顶多吃上3天。山里的野菜树皮被啃光了，但只要用心找，还会有点肉吃。看清楚了，这是4字形压砸陷阱，只需要3根木棍和1块石头，在耗子洞口或者草丛边设下，只要有耗子路过碰到诱饵，石头就会砸下来。这是滑动套索，绑在有弹性的树枝上，下面放点骨壳或者草籽，鸟一踩上来就会被套住脚，都不需要去深山，就在村子周围的荒地里就能布置。只要陷阱下得多，每天总能有收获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，凡哥，你这是救了咱全村的命啊！想活命，就自己动手。村长，剩下的您老做主分吧，我媳妇儿还在家等我，先回了。当家的，你弄了头野猪。今天晚上，咱们吃顿好的。我去生火。接下来就该考虑怎么在这乱世里过得更舒服一点了。当家的，油取好了，出了大半罐呢。把油渣捞出来，撒点盐，好吃得很。哎，当家的，你快尝尝，可香了。不错，火候刚刚好。黑虎帮做局的20两赌债，今天是最后期限。不还钱，就要打断我的手脚，把青碗卖进窑子。今天是赌债最后期限。吃饱了吗？饱了。当家的，怎么了？待会儿不管外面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乖乖待在这里。是有坏人要来吗？哼，几个不知死活的垃圾而已。有我在，天塌不下来。去吧。在特种作战和荒野防御中，最高效的杀伤方式，永远是利用地形和物理宾泽。采用纯机械与工程学陷阱，进行区域巨作。常规的绊马蛇太低级，容易被察觉，且杀伤力有限。拉力约80公斤。这种触发机制是现代特种部队在丛林战中最常用的。它不需要巨大的触发力，
只需要一根极细的半线连接。当目标趟过半线，触发扣瞬间脱落，树枝的巨大反弹力会将重物瞬间掀飞。敌人如果突破了大门，必然会因为愤怒而加速冲锋。这时候需要用横向打击来摧毁他们的平衡和战斗意志。物理学中的摆锤原理，质量乘以速度的平方。只要触动这根线，这排重达30斤的硬木盘子就会像巨型棒球棍一样，以极高的初速度横扫过来。都他娘的给老子躲远点！黑虎帮办事！刘哥，就是前面那个破院子，那小子叫李凡，欠了咱20两银子，今天到期了。20两，哼！我打听过了，他有个漂亮媳妇儿，今天要是拿不出钱，直接把人绑了送去百花楼。嘿嘿，刘哥英明。李凡，给老子滚出来还钱！刘哥，这小子是不是疯了？他家怎么跟个修罗场似的？装神弄鬼，弄点猪血就想吓唬老子？老子杀人的时候，你还在穿开裆裤呢！20两银子，少一分老子谢了你！钱我没有。给你3秒钟，滚出我的院子。这扇门，就算你买命的钱。你个赌鬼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？敢跟老子这么说话？兄弟们，给我上！先打断他2条腿，再进去搜那个小娘们儿。不知死活。什么鬼？药房，他会药房！工程学不仅能用来建设，更能用来杀人。你刚才说要打断我的腿，还要带走我媳妇儿。我警告你别过来！老子是黑虎帮的，你要是敢动我，我们帮主绝对会带人屠了你们全村！黑虎帮？在这里，什么帮都不好使。破绽百出。饶命！好汉饶命！现在，我们来算算账。20两银子是谁借的？是你借的？不，不是你，是以前那个不懂事的李凡借的。很好，技艺不错，但利息怎么算？没利息，1分利息都没有，本金也不要了，不要了。这20两银子
就算是我孝敬爷爷您的。我不喜欢欠别人东西。那头野猪是我昨天在后山打的，300斤。那对獠牙拿去镇上药铺或者当铺，少说也能卖个10两银子。加上这满地的血迹，够抵你的20两了吗？够了，够了，绝对够了，够了，绝对够了！爷爷神勇无敌，这獠牙价值连城，抵100两都够了。但你今天踹坏了我家的门，还吓到了我媳妇儿。我这人很公平，你要带走我媳妇儿，我就留下你的手。带着你的人滚！回去告诉黑虎帮的当家，这笔账平了。以后这村子我李凡罩着，谁敢踏进半步，那头野猪的下场就是你们的下场。当家的，你没受伤吧？就凭这几个废柴，还伤不到我？不是让你躲在里面吗？怎么出来了？我担心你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行了，门坏了，待会儿我重新做一个更结实的。现在我饿了。猪油渣还热着呢，我去给你盛汤。冷吗？不冷，有当家的在，这屋里比以前那漏风的茅草屋暖和多了。撒谎都不会。你会生病的。穿着，我是男人，火气旺。你这体格，再冻感冒了，在这个没药的年代，就是半条命。哭什么？我没用，我只会拖累当家的。闭嘴！你现在唯一的任务就是把自己养胖点儿，剩下的事我来解决。野猪肉还剩70多斤，省着点吃，能撑过这个月，水也不缺。但马上就要入冬了，没有棉衣，没有被褥，没有炭，光靠肉和这几根破柴火，绝对熬不过北方零下几10度的严冬。老伙计，这2天你都没动静，今天得靠你指条明路了。必须找到高价值的硬铜货，去石上换布和铁。指向天空，不对，不是天空，是高处。去那里干什么？悬崖峭壁上不可能有大型猎物。高海拔，背阴，岩石缝隙，常年无人涉足，难道是极品珍稀药材？今晚，当家的，怎么了？我今天要去趟深山，可能要很晚才回来。你又要去打猎吗？可是天太冷了。不打猎，去发笔横财。你在家守着门。好，当家的，你千万小心。没有狄龙实力绳，只能用现有的材料平替。单股麻绳抗拉强度极差，必须进行复合编织。勉强达标。就是那里。保持3点固定，重心在内。
岩石结构极不稳定，不能完全依赖手脚的摩擦力。受力死死咬住，提供保护；不受力自由滑动推拉。三芽五叶，不对，是6片叶子。五蛙科人参属，五蛙科长壮复叶。俗话说，三芽五叶是100年，6叶，这特妈是100年以上的极品野山参。人参的根须极其脆弱，如果强行拔出，断了参须，药效会大打折扣，价格更是会一落千郎。身体饱满，铁线纹身，极品中的极品。该下去了。要饭去城隍庙，这里是治病救人的地方，没钱滚蛋！哼！我是来卖药的。哼，卖药？就你？挖到几根干草还是柴骨？去后院柴房找张老头称重，1斤换2个窝窝头。让你们掌柜的出来。哎呦，我操！你个叫花子还喘上了！告诉你们掌柜，就说6品叶的大货。他要是不懂，我就去县城。六品叶，你等着！就是你说有6品叶？这里人多眼杂，钱老板想在大街上看货，跟我来内堂，拿出来瞧瞧吧。丑话说在前面。你要是拿个萝卜来消遣我，今天你走不出这回春堂。这炉头，这铁线纹，这珍珠点儿，县太爷的老母亲正病归，悬赏500两白银求一只续命老参。这要是拿过去，不仅赚翻了，还能搭上县太爷的线。东西倒是真的，不过嘛，年份不够，顶多是个60、70年的参，而且这参须有点枯了，药效大减。在这灾年，连饭都吃不上，谁花闲钱买人参啊？一口价20两银子，也就是我心善，换别人5两都不给你。既然钱老板看不上，打扰了。心理战术第1条，永远不要暴露你的底牌，并且让对方知道他不是你唯一的选择。3、2、1，兄弟，留步啊！兄弟，价钱好商量嘛，你这脾气也太暴了。我只说一口价，行就交易，不行我立刻走。300两白银。多少？300两？你抢劫啊！县太爷才300两，少一个铜板，免谈。300两就300两，拿钱。上好的精白米，给我来500斤，白面300斤。最厚实的棉布，来10匹；上好的新棉花，给我来50斤。再要2套现成的男女冬装大袄，要最暖和的。盐巴10斤，铁锅要最大的，菜刀、斧头、铁丝、麻绳，全给我拿最好的，全给我拿最好的。对，
还要1扇猪板油，各种调料也给我包圆了。师傅，去下球村。好嘞，爷，您坐稳。会打架有什么用？还不是穷光蛋一个！马上冬天了，连条棉裤都没有，冻死你们这对狗男女！李凡，他哪儿来的钱？他车上装的是什么？李凡，你这车上装的什么？手可以再往前伸一点。你这天杀的，肯定又去赌了吧？你哪里来的钱买这么多东西？我是你亲大嫂，好东西你必须分我们一半，不然我就去报官说你偷东西。报官？好啊，你去报，看看县太爷是抓我，还是抓你这个聚众抢劫的泼妇。至于东西分你一半，哼，狗如果摇尾巴，我或许会扔块骨头，但你这种疯狗，我不一棍子打死，已是看在祖宗面子上了。滚！让开！秦婉，出来搬东西。当家的，你这是把镇上的铺子抢了吗？瞎说什么啊！这是咱合法赚来的，来帮把手。这真的是咱家的了？全都是。打开看看。给我的。去换上，看看合不合身。当家的好看吗？好看。当家的，当家的，这地笼烧得太旺了，我都出汗了。热就把外衣脱了，在自己家里不用拘束。那不行，这新衣服我还没穿够呢。好香啊！当家的，快趁热喝。你今天又在刻什么小玩意儿啊？闲着没事，给你削个梳子。你那把旧木梳都断了几个齿了。当家的，你对我真好。傻丫头。等等，今晚这风雪不太对劲。当家的，是狼。不是一只，是狼群。大雪封山，山里的猎物全冻死了，狼群这是要下山了。当家的，你要出去，太危险了，咱家门结实，他们进不来的。咱们的庇护所当然安全，但村里那些土坯房根本挡不住饿疯了的狼群。如果村子被屠了，咱们以后就得孤立无援地面对整片山林的野兽。唇亡齿寒，在荒野中必须建立安全缓冲带，乖乖待在里面，把门锁死，火烧旺点，野兽怕火。
李官，快开门让我们进去！我是你亲大哥呀！小叔子，千错万错是大嫂的错，开门吧！现在知道是我亲大哥了。门我是不会开的，我家院子小，容不下你们这两尊大佛。你好狠的心！你这是大逆不道，你会遭报应的！闭嘴！想活命就摸几把草叉，给我去村口列阵！滚！全村青壮年听着，都给老子拿上家伙，到村口老槐树下集合！是坟哥来了，拿家伙拼了！粉小子，今天全村听你指挥。狼是极其聪明的群居动物，他们现在是在试探，一旦发现我们是一盘散沙，头狼就会发动总攻。都给我站一起！草叉、锄头站前排，火把在后，破坏他们冲锋。别慌，保持阵型，听我口令，准备迎击！找死！反戈为武，干死这帮畜生！突死往里的，干得漂亮！反戈神机妙算！防线收缩，火把往前顶！擒贼先擒王，必须干掉头狼。距离太远，强攻过不去。我来。就是现在。樊小子，你是我下河村全村老少的救命恩人呐，受老朽一拜。村长使不得，我是下河村的人，护村是本分。把受伤的兄弟抬进屋里包扎，用烈酒消毒。地上的死狼收拾一下，给大家分一下肉。当家的，快来看！万物有灵啊！当家的，你怎么了？发什么呆呀？没事儿，就是觉得今年肯定是个大丰收的好年景。大家都说你是咱村的福星，有你在，大家都有盼头了。
怎么了？吃坏肚子了，还是着凉了？脉象如盘走珠，滑脉。今晚你有多久没来了？好像有2个多月没来了。我以为是前阵子饿坏了身子。哎，我要当爹了！呀，当家的，你快放我下来，别摔着！